来自南方都市报播报，3月29号，湖北荆门钟祥市疫情防控指挥部发布了关于新增一名无症状感染者相关情况说明。据情况说明，3月27号，钟祥临矿镇一名村民因患甲状腺疾病到荆门1南院区就诊入院。根据疫情防控有关要求，新入院的病人都要进行核酸检测。3月28号，经核酸检测结果呈阳性，这名患者被诊断为无症状感染者。3月30号，南都记者联络上这位无症状感染者魏女士，她向南都记者表示，春节前夕，她从广东坐火车准备回到位于湖北荆州钟祥市临矿镇的老家过年，中途因甲状腺疾病在武汉停留看病数日。目前她在荆门市第一人民医院南院区隔离，截至3月30号中午，依然没有出现发热、咳嗽等症状。